各位觀眾，又係我哋萬不同集嘅播出啦。今日係第33週嘅第二集，播出嘅時間咧係2019年嘅1月31日星期四嘅晚上嘅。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講呢個所謂批判大中華膠嘅反思啦。即係我呢一個系列咧，你可以睇翻我哋嘅 archive， 就係時代精神。同埋時代精神病，同埋如果大家上到去商業一台嘅光明頂嗰條 link 咧，就睇翻即係我喺陶傑嘅節目裏邊講咗四集，但係先講到個主題就係呢個時代精神病，同埋蘋果日報嘅嗰篇文，即係話啦嗱，而家有蘋果日報嘅篇文啦，我自己喺萬不同集嘅時代精神病啦，同埋呢一個。光明頂的幾次的討論所謂時代精神病，就其實都不是說抽空的討論，大家明白，就是說是具體講一些歷史的事例，就是70年代的學生運動，由這個愛國情懷去到這個所謂火紅的年代，變成國粹派，變成國粹派。咁即係如果你孤立咁樣睇，呢一個學生運動嘅由保釣啦、中文運動啦，一個好樸素嘅一個愛國情懷，變成一個國粹派火紅的年代咧，咁你就睇唔到嗰個歷史嘅根源啦。所以我呢個時代精神病咧，去到同陶傑傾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將20世紀初嘅一啲歷史事件咧。將佢楞埋一齊睇，呢個係乜嘢咧？呢個就係1919年嘅五四運動啦。但係1919年嘅五四運動嘅前身係咩咧？或者佢嗰個兩年之前嗰、那個一個歷史嘅伏線咧，就係1917年嘅俄國十月革命。嗱，我哋睇到咧，俄國十月革命之後咧，列寧、斯大林佢哋喺推行呢個國際共產主義運動嘅時候咧。他們那個論述或者那個思維呢，是一個反帝國主義的思維。這個反帝國主義的思維呢，是植入了中國的革命裡面，是不是？在孫中山的聯俄融共和黃埔軍校的成立，北伐的展開，即使在2017年他成功地在國民黨裡面清除了共產黨，甚至殺了很多共黨分子，但是你殺不到那個精神，那個精神呢，其實你越殺那個精神越旺盛，即是他那些所謂革命先烈拋頭顱灑熱血，不是為了名，不是為了利，不是為了物質，而是犧牲他自己。在這個情況之下，這個犧牲呢是反證他那個主義真，是吧？撼頭不要緊，只要主義真。但是那個主義其實不是真的，那個主義呢就是將中國的內部的問題簡化成為一個百年屈辱和帝國主義的欺凌的問題。所以在這個環境之下呢，你看到我《金色圍城》這本書所說的帝國英魂，即是20世紀之前的中國現代化的思想，其實是受到英國本身的政治思想的影響很大。其實應該說那個正面的推動力呢，是英國本身由啟蒙運動之後進入這個光明革命，再進入這個議會民主的道路，即是在維多利亞時代那種的自由思想呢，是孕育了何啟這班人的現代化思想，是爭取個人的人權和自由和民主。这些本来呢是推动中国革命向前进的一个普世思想。这个也是孙中山毫不讳言，就是他一个很矛盾的人物，不是将他变成一个正面人物，或者不是将他变成一个国父这样去崇拜。但是孙中山如果有任何正面的积极的革命思想呢，真的是在香港来的嘛。但是因為你植入了那種反帝思想，而大英帝國變了是全世界人民的公敵，我們要推行這個世界革命，
國際共產主義運動咧，從蘇聯嗰度論述啊，呢、這個新興嘅社會主義國家 Quote-unquote 啊，佢哋嘅頭號敵人咧就係帝國主義，而帝國主義嘅頭號代表咧就係大英帝國。所以成個論述一顛倒嘅時候，中國嘅嗰種民粹思想咧，只能夠將嗰個太平天国嘅洪秀全嗰種嘅殘兇殘同埋義和拳嗰種盲目排外咧，將佢結合埋一齊。所以呢個就係時代精神病啦。反帝國主義佢具體嘅表現咧，就係將中國嘅舊有嘅思想全部貶成垃圾，一文不值，打倒孔家店，所以自己嘅根基冇咗啦。但係另一方面咧，就係反西方盲目排外、不問情由嘅愛國呢一樣嘢，再延續落嚟咧，就變成火紅的年代。即係話嗱，你要睇下中國舊文化全部垃圾，西方全部係壞人，係咪？百年屈辱係俾人欺凌，而係盲目排外反西方一種嘅不問情由嘅愛國。嗱，將呢啲咁嘅嘢集合成一個怪物。呢一個怪物只能夠由六十年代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嘅中共嗰種狂熱嘅民粹主義嘅思潮，即係中共嗰種嘅怪胎，先至可以 fit 到落呢個怪物。所以最後度身訂造咧，就喺七十年代變成國粹派嘅火紅的年代，到而家都掹唔翻出嚟，到而家都掹唔翻出嚟。將我哋自己嘅文化遺產，我哋自己原本應該值得珍惜同埋重視嘅香港開埠之後嗰種嘅文明、嗰種嘅普世價值，全部掉到垃圾桶，係嘛？然後最後得翻嚟咧，就係呢個變咗所謂呢、這個真正呢個所謂大中華膠嘅成形咧，其實就背後咧有呢只怪獸，呢、這個時代精神病喺裏邊。我哋睇到。我啱啱睇緊，嗱，我唔拎出嚟咧，嗰本書好殘舊，係一個歷史文物，就係1978年中大新亞崇基聯合嘅聯合一個學術部合作嘅做一個迎新嘅一個特別刊物。呢、這個特別刊物咧，佢個標題叫做《學運校政教育》。咁裏面咧，其實當時我都有做迎新，我即係我77年入去，78年嘅時候我讀咗一年，咁所以咧我就係即係嗰個洪流裏面嘅一份子，裏面有一篇文，嗰篇文咧署名叫做吳靖華。嗱、這、呢個吳靖華咧，我而家喺網上或者資料咧係揾唔到呢個人究竟係個咩人。嗰啲所謂以前中大嘅老鬼咧，可以話俾或者睇到我呢個節目咧，話俾我聽，即係。7778年嘅時候，中大老鬼應該嗰陣時係大師兄啦，可能就嚟畢業噶啦，或者已經畢咗業噶啦，即係70年代中期，打倒四人幫之前嘅中大國粹派嘅一個代表吳靖華，這個究竟係乜水？係真名定係筆名？係咪可唔可以揾到啲底細咧？為咗呢個研究嗰方面可以揾到，譬如話上次我喺節目度講，或者喺呢、這個陶傑嘅節目度講咧，我講咗馮少波啦。咁你馮少波你係見到嘅嗱，馮少波啦、陳旭祥啦、梁錦松啦、陳婉嫻啦，好似係唔係陳婉瑩啊？好似嚇呢啲就係70年代初期嘅國粹派嘅學運老鬼啦。咁呢啲全部呢啲人嘅事蹟咧，都係清清楚楚記載喺度啦。再早啲咧，其實以社會派嘅面目出現嘅就係劉乃強啦，後來變咗積極。支持中共的一個頭面人物，但是這個吳靖華是誰呢我就不知道了，但是都不重要的。總之這個吳靖華的論述一篇長文，就在這個學運校政教育，即是1978年的幾個學生會的聯合學術部聯合的特刊裡面，是突出了一件事，就是說殖民地的教育就是垃圾，是不是我們要愛國家愛民族，而新中國咧係俾人抹黑，係嘛？佢哋呢個舊有嘅文人咧，嚟香港搞中文大學嗰啲咧，就係親美同埋國民黨嘅殘餘分子。佢哋依班咁嘅烏合之眾夾埋一齊做一個反華嘅大合唱，係嘛？
咁新中國咧就係、是、樹立咗一個新嘅風氣、新嘅制度、新嘅思想，但係就俾人抹黑。嗱，你睇下，即係如果1978年距離呢個林彪俾人殺死啊，兩支弟俾人炸死啊，普濟菠蘿啊，嗰啲大陸嘅浮屍啊，偷渡潮啊，即係全部都係10年、11年嘅時間，但係可以倒翻轉頭話呢啲全部係俾人抹黑嘅，同埋你唔好忘記一樣嘢，裏邊有好多文章係幫呢個當時嘅學聯路線係護航。我哋知道1976年學聯喺嗰個反擊右傾翻案風嗰度站喺四人幫嗰邊，係嘛？去到毛澤東死咗，咁然後當時嘅學聯會長楊寶希女士咧就莊嚴地發表一篇悼詞，就話毛主席永遠活在我們心中。嗱，即係話嗰種嘅極左路線，嗰種完全跟住當時中共兩部一刊同埋中共當時嘅當權派嘅路線咧，喺打倒四人幫之後，本來咧就造成一種迷惘，造成一種破壞，造成一種無所適從噶啦。即係國粹派本嚟應該瓜咗咯，但係1978年啊，這個學術部出嘅聯合刊物喺迎新營嗰度，希望灌輸俾嗰啲新嘅中大同學咧，仲喺度講緊咧中國係俾人抹黑，仲喺度支持緊學聯喺反擊又傾翻個風嘅時候，嗰種係面對真相不肯承認嘅咗嗰種尷尬局面咧，係不知反省。咁所以呢樣時代精神病咧，就是、病得好緊要嘅。咁但係我哋睇到咧，就係話再過多幾年啦，唔夠10年啦，1982年啦嚇，其實幾年啫喎，我就畢咗業啦。1982年嘅時候，當戴卓爾夫人喺北京人民大會堂跪低嚟到香港，公開宣稱3條條約有效，英國是注重這個法律精神、條約精神，所以英國在香港的管治是基於3條條約。我們的中大學生會帶頭用一種民族主義的立場走去示威抗議，雖然人數不是很多，但是當時他們是義無反顧地，好像是不用討論地，是理所當然地站在一個道德的高地。所以你睇到呢一個所謂大中華交，其實呢一個個淵源嚟自20世紀初五四運動同埋反帝國主義嘅精神，背後嘅推手就係當時嘅列寧斯大林。但係嗰啲列寧斯大林瓜曬，甚至後來中蘇聯都解體埋，係嘛？中蘇分歧咧，喺呢個斯大林死咗之後咧，就已經係勢成水火。無孤物論呢啲咁嘅嘢發展，但係嗰個病毒咧繼續蔓延。嗰個病毒咧就係反殖民、反英國、反西方、排外、盲目地愛國、百年屈辱，所有中國嘅苦難都係嗰啲鬼佬加喺我哋身上，係嘛？即使嗰啲圖騰一個又一個冧咗，係咪？四人幫毛澤東都冧埋。唔緊要，呢一種反西方、排外、仇視外國，同埋唔珍惜香港喺英國統治之下嗰種普世價值原本嘅傳統，對何啟呢啲人只能夠認為佢係買版官僚，認為係殖民地嘅走狗，認為係一啲高等華人，係嘛？佢哋顛破不破嘅真理咧，就係、是、一個叫做大中華交啦。咁呢個大中華交咧，而家可以話係被批判到體無完膚。咁但係我而家要再進一步就話，你批判完之後，你當下嘅反省係乜嘢？當下嘅反省，一個錯誤嘅反面，我要同大家講，都係一個錯誤。錯誤嘅反面都係錯誤，即係話呢個中華民族本身唔係一個特別偉大嘅民族。但是如果你否定这个中华民族的存在，你用这样的态度去反中华交呢，其实你都是用一个错误去替代另一个错误。如果你是虚无缥缈地歪曲史实地
去建立一個根本不存在的香港民族，然後用一個仇恨去對待那個即是大陸的中華族群的概念，然後再子虛烏有地製造了一個海洋民族根本不存在的。那其實你是用方言去對抗方言，用仇恨去對抗仇恨，你是解決不到的問題。即是我講了這麼多，我就說我們不應該用中華的本位，亦都不應該要中華上國的天朝的主義，或者中國是最偉大的國家，不應該用這些思想。但是客觀存在的一個中國和中華民族這個歷史呢，你又不可以否定。同埋如果你覺得中華民族真的那麼壞，但是你就建構一個香港民族去對抗呢，你只會走向失敗。所以我的看法呢，就要持平一點。其實所以為什麼有些人不看到我這篇文的重要性呢，就是我做過一個中國烏有事，其實可以大家可以亦都參考陳冠中的建封二年。即我意思就是說，我們想像一下中國在大清帝國覆亡了之後，如果沒有這個共產主義的侵蝕，沒有這個共產帝國的興起，我們可以歷史的偶然性發揮的作用，我們抵抗了中國的赤化，究竟這個大中華帝國天朝主義會不會成立呢？其實那個答案就是不會。我們看到，所以我那個烏有史就是說，如果國民政府是根本不需要剿共，亦都沒有必要打這一場內戰，而在四五年之後和平復蘇，建立一個現代化的中國，這個中國會不會是全世界和平的威脅呢？會不會是一個兇殘擴張的一個這樣的邪惡的政權呢？其實你看到是不會的。因為其實在國民政府裏面，雖然是暫時出現一個一黨專政，但你看到是其實在內戰期間已經行憲，是吧？其實你看到後來蔣氏父子的那種的主動地要將中華民國的政制改革，我不是幫他講好說話，我就是說蔣介石犯了很多錯，但是蔣介石和蔣經國之所以要用一個自亂世用重典呢，由1927年之後直至到國民黨開放黨禁之前，在中華民國的體系裏面，他最大的憂慮、最大的坐立不安的一個枕食不安的一個威脅，就是中共。我們看到在抗戰八年的時候，就是外國的人士是跟蔣介石的談話，蔣介石就說過很多次，他說這個日本呢，就是肌膚的病患，就是，但是中共呢，就是裡面的侵蝕，是吧？即是日本呢，我們可以打贏他，我們可以趕走這個侵略者，但是那個中國呢，就可以走上一個現代化的路程。但是如果我們沒有法子消除中共這個惡魔呢，就是那個中國呢，就會在裡面蠶食，在裡面腐化，在裡面毒害，然後最後變成一個，蔣介石就不是一個先知，即是在抗戰期間他估不到，如果中共真是 God forbid，真是贏了，然後建立一個共黨的政權，那個罪惡會去到幾大，他估不到。但是我亦都以前講過關於國民黨早期的歷史呢，孫中山派了兩個人，一個就是廖仲海，一個就是蔣介石，在蘇俄的革命政權成立的初期呢，實地考察，而蔣中正呢是逗留了在蘇俄呢是6個月，
他的日記有大量的觀察，即是說我不知道未來的中共統治的新中國是怎樣，但是你在二十年代的時候看到當時的蘇俄的實際情況，你只能夠用恐怖去形容，這個是恐怖的帝國。正如徐志摩，也不是他一個說的，你那種那個現世的烏托邦，在那個馬列主義的那個構想之下呢，你首先要游過一個血污海，你才可以去到這個現世烏托邦，是吧？咁所以呢個現世烏托邦係唔存在嘅，但個血污海係存在的。我哋睇到四九年之後，根據中共自己嘅記錄，當時嘅體制改革委員會喺1990年，即係六四之後流出海外嘅一啲資料，佢哋嘅估計喺四九年之後，毛澤東死之前，即係由四九到七六年，喺中華人民共和國嘅統治嘅地方，非自然死亡的人口是八千万，即是他要制造一个这样的恐怖帝国，他一定要延续这种时代精神病。他所以现在我们习近平主席所推行的路线呢，其实是有迹可寻。所以如果我用一个划然的历史去想象一个没有中共的中国，那個現代化呢是不會出現這個這樣的帝國概念，這些這樣的恐怖的思想。當然我也說過，國民黨本身呢是有一種的，一早在個 DNA 裡，即是20年代國共合作的時候植入了一個反帝的思想，但是有一樣東西是打散了這個反帝思想，這個就是當時國民政府的領袖人物是成為這個對抗法西斯和日本軍國主義的其中一個世界領袖。即是說他是將現代的中國接軌入這個西方的文明，是不是？聯合國成立的時候中國的代表是在三藩市是簽署那個文件，你看回我《炎黃解讀》那本書，其中一個吳宜芳，另一個張君萬，這些這樣人呢，其實根本就是和蔣介石呢是同床異夢的一些自由思想者。即是我要說呢，就說有胡適、有張君萬、有梁秀明，有很多不同的思想和學術的流派。如果沒有中共這個赤色的革命和後來的破壞，根本就是一個造成一個類似文藝復興的自由思想的燦爛的中國。這個所謂燦爛的中國，它不是一個船堅炮利，不是一個周圍去侵略人，而是說人有思想的自由，有一種和平共處、包容不同意見的空間。這個想像我認為是合理的，當然現在達不到這件事，但是因為有一個這樣的合理的推想，如果你認為中國不是黑就是白，即是中國不是大中華交一片光明，是吧？即好像這個新亞校歌這樣，即東海、北海、南海、西海有聖人，五萬萬神明子孫，即是這個即是五千年燦爛文明，我覺得那樣東西是很膠的。但是 on the other hand， 所有中國代表的都是壞的，這樣也都不對的嘛。這個現代中國的新生呢，不是船堅炮利，不是周圍哈哈霸霸，而是那幾億人可以自由地生活，自由地思想，自由地發表他的意見嘛，還有他可以跟他的鄰邦和平共處嘛。甚至香港啊，蔣介石都說不可以用武力收回，一定要尊重國際法，無論你幾不情願都好。1943年簽的中英新約，在蔣介石和顧維鈞、宋子文三個人的不停的爭論之下，最後那個共識就是說尊重英國，大家可以將這件事放下。去到1945年
夏國上將、海軍上將嚟到香港受降嘅時候，蔣介石俾中國當時嘅即係內部嘅指示咧，就係話一切和平、尊重國際法，係咪啊？即係話呢三條條約咧，我哋唔好理佢係咪不平等，但係既然我哋嘅中英新約係恢復翻中國嘅自由啊。或者取消內河航權啊，取消所有租界啊，取消所有其他嘅不平等嘅中英之間嘅條約啦，即係由大清開始嗰啲咧。但係唯獨香港嘅地位咧係冇討論到，所以中華民國嘅立場就係香港繼續係英治嘅香港，因為呢三條條約有效，我哋尊重國際法，尊重我哋嘅。國際關係，我哋要睇到丘吉爾同埋蔣介石，其實佢係南緣北切，水火不相容，互相不欣賞。但係我哋仍然見到羅斯福、丘吉爾同埋蔣介石喺咁多唔同嘅背景之下，喺開羅嘅時候仍然可以共處。當時嘅中國真係難做粗，要人冇人，要錢冇錢。但是为什么中国可以得到国际的尊重呢？就是因为他在对抗日本的时候成为亚洲盟国里面的主要的一个实力。这个实力呢是因为人心不死。这个所谓中国的概念呢就不是一个侵略性的中国，不是一个霸权的中国，不是一个帝国主义的中国，而是一个可以跟国际接轨，一个可以和平共處，國內可以包容不同的思想，有這個進入現代自由民主的那個可行性。但是在外面呢，它是跟其他的國家呢是求同存異，和平共處，不是一個侵略性的國家。所以呢，這個所謂中華交呢，我們現在就沒有了這件事了。現在呢，無論從這個杜魯多的角度，一個軟弱無力的左膠總理，或者一個滿腦子要是實現這個開放社會的時候呢，就學了一些Karl Popper 的東西，但學得不完全的索羅斯，是吧？還有一個被視為瘋子傻佬的特朗普，他們三個人呢，即是說特朗普就很憎杜魯多，是不是？就索羅斯就很憎特朗普，但是他們三個人影響的一個其中一個西方的主要觀念呢，就是說現代的中國，這個中華人民共和國由中國共產黨一黨專制獨裁統治的這個的政治體呢，是人類的最大威脅。而這件事我們在那個受者來說呢，譬如說紐西蘭、澳洲的一些學術界、政界和加拿大的很多普通人，是吧？身受其害，看到這個毒害。甚至你去到普通人民 的角度呢，就是新加坡那個印裔的巴士司機都見到那個大媽是幾咁橫蠻無理。我們香港人在這個所謂主權移交之後，最近尤其是習近平主席上台之後，以2012年到現在，我們見到那種的壓迫、那種的暴虐、那種的野蠻和那種的野蠻，總之是吧，無理那種的霸權的嘴臉，是吧？去到大媽打護士，是吧？即是你看到呢，就是说这一样东西由上到下已经变成一个很大的病毒。而这个病毒呢，就不是中国本身的中华民族原本是与生俱来，是不是一个本土的病毒来的，原本这个是一个外来的病毒。所以要对抗这样东西呢，其实前途很艰巨。但我们看到呢，以这个做结束呢，就是说香港之所以跟內地不同，就是說香港有英國人百幾年的統治，而英國人的百幾年統治呢，是造成香港人那種的親西方
同埋接受呢個普世價值，係嘛？我哋都係華人，但係我哋有啲唔同，喺文化上有好大嘅差異。所以我哋而家要建構嘅唔係一種香港土著虛無縹緲嘅香港民族，同埋對任何人嘅仇恨，而又重新攞翻我哋喺歷史上英國人俾我哋嗰種嘅文化遺產。呢一樣嘢咧，唔需要歸英嘅。呢樣嘢只要我哋攞翻出嚟，佢就存在。我哋要揾翻嘅就係好似何啟啊、中央書院啊、史超域啊、盧吉總督啊，同埋去到彭定康呢個一脈相承嘅英國本土誕生嘅文明價值，呢個就係我哋最大嘅遺產，亦都係我哋唯一嘅武器。好啦，講到呢度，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